就是我储存了300余箱的一个烟花爆竹嘛，然后我储存在了一个农村自建房中，然后估计是我被人，估计我被人拿来立功了，就是我这个位置就被举报了。你300箱烟花爆竹储存在农村自建房中，准备干什么了？准备过年的时候放吗？实际上，我肯定有售卖的意图嘛。实际上我也没有售卖啊，我1分钱获利都没有。那你为什么不售卖呢？我心里纠结，一开始我不知道这个东西是犯法的呀，我后来才知道啊。也又装。你如果不知道是犯法的，你就应该摆在你们家大门口，你摆在找个农村自建房干什么呢？啊，这个是吧？一下没想好怎么辩解。对，我是哎呀。你本来是干嘛的呀？我是上班的，我是国家公职人员。那你怎么想到做这个生意呢？以前干过没？以前没干过，我就是去年看别人这个怎么说呢？挣钱，你知道不？这个东西我也不知道这个犯法呀。我今年才搞，然后搞的也不多，一共才2个 W 多。2万买了300箱。大概是几月份干这个买的呀？12月份买，12月份抓，然后你是准备过年的时候卖的，结果当时就被抓了。对，头天买，第2天我就被抓了。那你这300箱烟花爆竹你怎么储存的呢？怎么保证它在你卖之前放在别人农村自建房不会爆炸呢？你前天看新闻没？我看了，就是浏阳。你是准备怎么确保它不会炸的呢？我本身这个烟花那个没有拆箱嘛，然后储存地点也是这个比较耐高温的地点嘛，然后具体讲讲这个怎么个耐高温法？因为当时是冬天嘛，然后这个门窗都透气嘛，然后估计就是不会因为高温而发生爆炸。自己算的。对，你掐指一算，你吸了2口气，你说这里耐高温。对，我。那你这个怎么你在哪儿学的知识说，冬天门窗透气就不容易爆炸呢？我这个我也不懂。那你就是没有任何防止它爆炸的安全措施。对。那隔其他的周围有没有其他这个村民住在周围啊？就紧挨着这个房子旁边有一个房子，有一个老人居住，然后周边就没有人了。周边大概是怎么个周边法？因为这是一个村道嘛，这整个村落就一共2户嘛，就是我跟他嘛。那你跟没跟这个老年人说了，说我这儿有300箱烟花爆竹啊，大爷？那我不能说呀。你好像没把这个老年人当回事儿啊！你说反正炸就只炸他一个，不炸别人。不是，你说相对来说这个危险系数小一点，炸就炸他年纪也大，炸了不顶事儿。不是。你怎么想的？你跟我好好解释一下。哎呀，就是当时就是鬼迷心窍了嘛，就合计搞这个能挣到点钱嘛，然后实际我也没卖。这个大爷在不在直播间呀？在，你扣个1。这大爷我本来不该笑的，我这功德掉了好多。但是这个大爷幸好他被抓了，是不是？就是我们在这个悲中又有一点喜。幸好他被抓了。我们警察叔叔还是很给力的。这个举报的可能就是这个倒大爷吧？不是，是别人拿我立功了。好吧，就是钓鱼了给你。对，立功就是别人取保候审期间，然后拿我当立功了。好，你现在想问什么呢？我想问一下，像我这种情况，然后当天给我办了个取保嘛，我先是邢某正举某零了5天嘛，然后出来以后行刑衔接了，然后给我办了个取保，然后应急那边呢也给我出具了一个具有切实危险性的报告，报告中明确表示我这个报告是经过鉴定的吧？对，应急委托第三方机构，然后进行你具体说说这个报告的结论。结论就是明确了我这个房间，就是我这个农村自建房是这个不具备储存条件，然后有电线没有防爆措施等等相关的因素。那他认为这个300箱烟花爆竹的这个爆炸威力大概是什么情况呢？上面没有写，就是主要就是讲你的这个储存条件不够。对，就是 C 类 D 类，因为我买的本身都是有证的地方买的。你是具体是什么烟花呀？是虚花还是那个小喷花、加特林，然后3分钟之类的那些小孩玩的。
哦，地上打转的那种。对对对，我没有，我也没有编那啥的，什么都没有。好好，你继续说。然后当天那个邢某正拘留了5天，然后当天不行政衔接了吗？给我办了个取保。然后我想问一下，我这个案件的后期大概的走向是啥？因为我本身吧，我也不是那种就是穷凶极恶的人，我本身也是正常，就是正常上班的。我也不想说后期对我什么工作、对我人生有什么负面影响。哎呀，也是当时也是你这300箱都没有黑火药吗？那个他也没鉴定上面有啊，就是你的正常。意思是你这300箱都没有直接会炸的东西，就是虚的，可能是火烧起来的东西。我也不懂啊，就正常的加特林呐、小摔炮啊、喷花那之类的，我也不懂。你这会儿又不懂了，那你这个，你这个不懂，你现在想做无罪辩护是吧？我不是我想不诉啊。就是想你这个形式意义上的无罪。啊，对对对，我觉得难上帝不诉嘛。就是本身有可能可以，但是刘洋的事情案发了之后，我觉得，我从政治立场上来说，就是不一定有人敢在这个时间节点对你这种情况做不起诉处理。我是这么认为的哦。但是如果纯从法律角度上来分析，我觉得在检察院就在你在阅卷的过程中，再仔细的去斟酌一下这个鉴定。虽然的确没有储存条件，虽然有电线，虽然旁边确实也有人，但是你的这300箱具体是什么东西，它的现实危害性到底有多大，能不能发生爆炸，或者这个爆炸的冲击波足不足以导致房屋倒塌，或者是这个还是可以细嚼慢咽一点。把这个事情搞清楚了以后，可以对现实危害性有一个更为具体的结果。如果这个现实危害性确实不是很大，也就是理论上即便炸都不会崩到隔壁的老头，那么你在法律理论上是有机会不起诉的。啊，明白。但是这个你说这个刘洋或者之前的一个襄阳嘛，但是我都是在他之前好几个月了呀，在他之前。但是你问题，所以我说不是在法律上，我说在政治角度上吧，就是在这种关键时刻，没有人敢因为这件事情出了，又因为你这样的事情在现在搞一个不起诉出来，就可能你需要更好的法律依据，而不是直接说啊，我这300箱其实挺少的，你给我个不起诉，那这样几乎就不可能。你必须还是拿出更多的法律依据来，让他觉得确实你这个危害性没那么大，甚至没有达到现实危害性的入罪角度，觉得可以给你不起诉，你懂吗？你要给检察官更多的叫什么呢？信心依据你不能单纯的只为了求情，或者是这个觉得这个少。明白。然后我这个因为你这么想，如果我是这个检察官，我是这个法官，我甚至都想给你来个研判，然后我写在我的工作报告里面发一篇文章，说你看我对这种危险作业那是简直不心慈手软，都是强判研判我们这个地区，所以才真棒啊，不会发生这种危险。我们提前发现，提前打击，从严从快，把这个人打得你暗无天日，杜绝危险，防范于未然。你看这篇公众号就出来了，再给你拍个照，然后给你靠着你们指着这300箱，是不是自己都上新闻了？这个东西已经销毁了。那挺好。你懂我讲的意思吗？所以你必须要在法律角度上更多的努力，让他也很难。他即便是想写一篇文章，也会发现这个强要判确实危害性可能没那么大，他逼着他考虑一下能不能给你不起诉，那个工作量还挺大的。但是我这个的话，即便起诉了，能缓吗？我本身初犯。那还是有机会的，你毕竟人还在外面嘛。你本身危险作业罪刑期就不高，再加上你人在外面，这2个加在一起缓的条件就已经有很多了。这最高也就1年刑期。对。如果你想追求缓的话，你都没有必要上班。所以你想追求无罪的话，你只能从我刚刚讲的这个角度去，还是在鉴定报告上做文章，看现实危害性到底有多大。他不能给我判个10吧，因为我本身那我真的不敢跟你想，你自然自己是公职人员，你应该也懂我刚刚的这个，你是不是突然觉得呼之欲出了都？可以请个律师好好阅一下卷，帮你分析一下。在鉴定报告上只能从鉴定报告上所得出的现实危害性的结论入手。我是这个案子的检察官的话，这对我来说绝对是好案子，把你诉了更好。甚至建立一个实行，展示我强硬的
这个态度，所以你得给他出难题。危险作业罪其实已经很轻了，以前这种情况说不定都先给你定非法经营了。如果是非法经营，直接奔3到5这个5到10年去了。都看到这里了，还不快点一键3连，